这是一幅画，均价在6万美元左右。现在我把它烧了，只留下一个代码，告诉你现在这是独一无二的电子版，并且只属于你。你愿意花多少钱购买呢？1万、2万、6万？事实上，这个 NFT 画作被拍卖出了人民币247万的高价。这不是什么营销事件，而是一个事实，一个基于 NFT 热潮的魔幻事实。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金融雷。今天呢，我们就来聊聊区块链 3.0 比特币的进阶版 NFT。NFT 的全称是 Non-Fungible Token， 被解释为非同质化代币。区别于比特币这种同质化代币， NFT 主打的概念就是它的特殊性。举个例子啊，正常的比特币是同质化的，我给你一个比特币，你也给我一个比特币，没有任何区别。但是如果把比特币编了号，我的比特币编号是666，你的比特币编号是444，那就有量号的区别了，每枚比特币都变得特殊了。而这种编了号的比特币就是非同质化代币 NFT 了。因为它的种种特殊性，所以 NFT 被赋予了一个新的使命，就是去绑定一个现实物品去当一个数字证书，有点像强行给物品加了一个数字指纹。最早的 NFT 是一款叫加密猫的游戏，玩法很像我们小时候玩的 QQ 企鹅，玩家可以随机生成、繁殖、收集和交易数字小猫，每只猫都是独一无二的，拥有自己的编号。而这个游戏宣传的卖点就是这只猫是完完全全属于你的，因为这个游戏是建立在去中心化区块链上的。换句话说，你永远不用担心这个游戏哪天停服了，导致你再也找不回你花费大量心血建立的游戏账号上。游戏玩家这个时候听了就要狂喜了。但事实上，把 NFT 应用的更广泛的是艺术品市场，因为 NFT 的关键创新之处在于提供了一种标记原生数字资产所有权的方法，并且该所有权可以存在于中心化服务和中心化库之外，这就保证了 NFT 依然是数字化且公开的，任何人都可以复制一个基本上一模一样的 NFT。 但是呢，只需要对比合约地址即可确认该 NFT 是否是真的。就比如说你在网上P了一个搞笑的表情包，把它发到群里，接着这个表情包就会被无数人继续传播下去，但就算再多人使用，也没人知道第一个发表情包的人是谁。可一旦用上了 NFT 技术的话，这就不同了，无论这个表情包传到了哪里，对方都可以轻而易举地知道第一个创造出这个表情包的人是谁。可以说啊， NFT 对数字作品版权保护提供了一个很好的思路。但是对，我要打脸了， NFT 并不是十全十美的。 NFT 是一种新的财产形式，但也带来了新的盗版形式。现在 NFT 的市场上就出现了拿别人作品做成了自己的 NFT 并且从中牟利的情况，并且还有个更大的问题，就是竞争性区块链服务。每个区块链都能保证他们提供的 NFT 是唯一权威记录，这就像一套房子出现了两个房地产中心都可以认定的产权，这不乱套了吗？但是又没有办法用强权去确定到底谁能证明给代币的独特性，不然就和区块链去中心化的思想相悖。绕来绕去啊，去中心化变成了去他妈中心化，这种去中心化变成了一种消费的概念，到底是够前卫还是够魔幻？就像我开头提到的那种炒作，就是一群投机者在硬蹭 NFT 的逻辑，把一张复制品烧掉，然后声称出卖了该作品唯一的电子所有权。固然该 NFT 最终以高价卖出，但商业上的成功并不可以作为 NFT 对艺术做出贡献的佐证。在当代艺术中，艺术作品依附的媒介已经成为和艺术形式差不多的概念了。比如贝尼尼和他的雕塑，能把坚硬的大理石雕琢出细腻的肉感，他的雕塑的美感是基于大理石这个载体的。就像我的800块腹肌一定要配上我完美的帅脸，这是要看到实体才能感受到的震撼。但如果我把原件毁了，只看到了它的数字版一个平面的照片，我们还会受到同样的震撼吗？这种以毁灭为代价的所谓艺术进阶，是真的有利于文化的传承和发展吗？因为 NFT 的特殊性，我是相信它可以为数字资产产权保护做出贡献的。但是目前看来，想要从一个概念走向应用， NFT 还有很长的路要走。